用1500度的高温岩浆，一鼓作气全部倒在鸵鸟蛋上。你觉得能烤熟吗？据说鸵鸟蛋是世界上最大的蛋。为了测试鸵鸟蛋的坚硬程度，就将煮好的鸵鸟蛋放入粉碎机。光滑的外壳一时之间让齿轮无从下手，于是就用木棍压住鸵鸟蛋。下一秒，与齿轮接触的外壳开始脱落，在齿轮的不断转动下，很快就突破了鸵鸟蛋的防御，直到整颗鸵鸟蛋消失在粉碎机中，甚至成年人站在上面，鸵鸟蛋依然能稳稳支撑住。既然坚硬程度从超出预期，那么它的耐高温究竟有多强呢？为了让对比更加明显，先用最常见的鸡蛋测试，把岩浆加热到1500度的高温，接着缓慢倒进鸡蛋中，瞬间烟雾四起。当岩浆全部倒进去后，只见一整盆的鸡蛋都被高温烤熟。随后把目标对准了鸵鸟蛋，光滑的外壳让岩浆没有着陆点，不断往周围滑落。但随着岩浆越倒越多，顶部开始慢慢聚集，没多久鸵鸟蛋就被岩浆覆盖。等岩浆冷却凝固后，再去观察鸵鸟蛋的情况，可以看到里面的蛋清蛋黄都已经凝固，看起来非常鲜嫩。没想到世界最大的蛋能被岩浆烤熟。